出街。慢慢的，慢慢清晰。还在唱。我喜欢你爱我的心，清楚我每根手指感应。我知道。奇怪，他自己也说不明白。哎，不坐他那边。来啊！哇哦！您干嘛？您回去啊？对呀、啊，我看书。人家找你来了，你上来拿一杯茶走。来看，哎呀，那你来看。哎呀妈，整的这是干啥呀？哎呦，看着这个着急呀、啊！这也要笔记本的充电线吗？哎呀，你不去有人去了。哎呀，后悔了，现在又。我要窒息了。这也要笔记本的充电线吗？对了，怎么办呢？我写作业，你介意吗？没事。完了，这更不能去了，这回彻底不用去了，没口了。哎，也不说话了，他们四个。噔噔噔噔噔。当当当当当当，大冷的空气让我伤心而又坏脾气。没有你，想离开谁的雨，快要活不下去，不能在一起游来游去。光盘封面好看吗？嗯，你觉得设计的封面好看吗？什么设计的封面？你没有看到吗？我放你说那个专辑吗？封面是我自己设计的。你三个人没有一个好受的。多情人却自找难堪。
这个事儿，你就感觉没有人能说出来什么不对的地方，就是没有谁不对。对，然后但是整体拧在一起，他就是对每个人都难受。我感觉啊，就是大家都是在想办法确定，就是他到底在不在乎我，然后又不想让自己表现的好像我很在乎他。我叫你一次你不来，然后你叫我去我也不去，然后两方都难受。他们俩的性格其实现在在互相较着劲儿呢。他俩是像的，但现在就是因为一次又一次的 timing 的错过，结果发生了一些可能他们自己都没法接受的这个现象。对，就像可能有一个点就是 timing 嘛，对吧？因为马董就是在书房，他要看书嘛，那其实他也跟橙子表达了说那你来啊，但是橙子坐在那儿的时候，我们就知道说他的性格可能不会去，可能之前不会去还有别的方式来解决，但是这次呢解题方式换了，小孔进来了。尤其我看到最后看到小孔做这礼物啊，真的我确实是我心动了一下，真的真心动了一下。嗯，哎呀，就其实现在要改变这个局势，除非是橙子变得主动一点。对，橙子马上去拧一个 mini date， 问题解决了。对。